SM 女练习生背影引发热议 ，SBA 师妹疑似是12人组合。近日 ，SM 娱乐公开了一张女练习生的合照，在 SM 娱乐的新人开发官方 IG 上，这张照片虽然看不到正脸，但可以看到12名女练习生的背影。照片配文：五月两天一夜，愉快的釜山工作坊，希望我们的愿望都能实现。这张照片让网友们都对于 SM 是否近期要推出新女团的动向感到十分的好奇。据传 SM 公司目前正在准备继 SBA 之后全新女团出道的计划。去年3月 ，SM 举办了女练习生亮相活动。当时 SM 的 CEO 表示，计划在2023年10月到12月间推出新女团，但出道计划似乎被推迟。现阶段新女团有望在今年第四季度，也就是10月至12月出道。